好，那我们现在开箱的是天籁他们全馆唯一的树屋。树屋，迫不及待想要带。是1301。好，全馆就这一间树屋。你看这间树屋哈，就是我刚才问过，它的坪数有25坪。25坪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树屋呢，你看都有树的元素有没有哦？里面有树啊，哈。然后你看这个连它的灯泡，好，就是。有树藤的感觉，对啊，哇，哇，你看，这间好舒服哦，而且很大很大的客厅区耶。对啊。好，那我看到一个亮点，我们要从哪边看起呢？好，我们从右边开始吧。好，那我们从它卫浴区。哇，卫浴区，你看有丛林的感觉。哎，我看到大象了。哇，还有一个小朋友的卫那个洗手槽，洗手台，就是你看哦，它有双洗手台，可是它是一高一低，是一个大的一个小的，因为这个是要给小朋友的，就是小朋友才不用垫椅子可以洗手。哇，好贴心，好贴心哦。然后哇，我觉得它不一样哦，它这些部分它有两瓶的乳液耶，润肤乳，喜欢，然后会有洗手乳，哇，好漂亮。然后右手边的部分就是独立的一间的马桶间。免治马桶，我看到长颈鹿了。哦，长颈鹿在这里。哇，这个小朋友一定很像丛林房哦。对啊。它的为什么？它虽然是书屋，可是它的一个卫浴区很像丛林的一个设计。你看看，很像不像丛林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淋浴区。淋浴区的部分呢，会有贴心的会有小椅子哈、哦，给小朋友的。然后一样会有沐浴乳哈、哦，阳明山天籁他们的樱花的沐浴乳洗发精，跟台东关山的沐浴乳。哇。哇，非常的贴心。好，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就从右边开始到好了。好，会有冰箱，好，然后会有6瓶的矿泉水，因为这间书是可以睡到6位的，6位比较大，25坪。然后很有特色的是，它有一个按摩椅，而且这一台按摩椅比较像有点小比你的感觉，上好像是for小朋友的，可是大人也可以坐。哇，看到这个了，我小时候，哇，一个木，我们家小时候儿子也小木马，对，我有这小木马，然后他的咖啡茶包在这边。哦，会有咖啡包，还有茶包。哇，也有游戏机耶！哇，有游戏机耶！看到了，好特别。然后你看，树自己的房间有树。哇，这边一个那是中岛。那这里呢？我看一下啊、好，衣柜区的部分呢，那边会有浴衣，好、哦，就是房间都会提供浴衣，可是不是免费的，不能带走。然后这个合适区呢，哈、哦，会有4个单人的床垫。然后这个树屋里面。这个树屋里面会有2个，所以这一间呢，树屋的照，哇，小朋友在这里睡到6个人的，我觉得很适合一家，4口或者是3代同堂，对，6个人哦，哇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它的阳台有号称1.8坪，哦，就是有户外阳台区，哇，这个空间真的超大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哦，它阳台1.8坪，剩有25坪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树屋呢，好、会有可以坐在这边休息，哇，可以看到泳池耶，哇，好棒哦，我也想下去了。好，这是泳池。那天籁当然还有一个号称就是2000坪的一些温泉啊 SPA 的一个设施哦，来这边就是要整整玩2天，对，过瘾。好，好，那我来。就是看一下，刚才书屋的部分大概介绍，室内就是25坪，好、哦，可以睡到6个人，然后全馆唯一，好，然后会有拖鞋啊，刚刚没有带大家看到拖鞋，拖鞋在这边，好，我拿给大家看，就是，好、哦，这个是小朋友的，这个是大人的，哇，你看他也会帮你附6双哦，很贴心吧，所以不用带。小小拖来，这个是可以送给大家的。好，好，这就是我们唯一的树屋。好，介绍大家，拜拜。谢谢。